今天比较愉快呀，走出了凌波微步的步伐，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。去吧，去吧，去吧，拜拜。你说老师早上好，拜拜。然后拜拜再见，我还点亲笔走。哎呀，真好呀！好了，走了。在冰箱里翻出来一袋不知道啥时候买的酸菜，那就包饺子吧。包饺子先和面，少量多次加水，加凉水。行了，和成这样不软不硬，盖上盖子醒着吧。啊，别看它长得丑啊，可好吃了。油脂了，把它们全都切碎。油脂了其实就是那个肉，搁锅里烤熟了，烤干巴的那种。你们在家也能整，剁成这个样子，搁锅再扒拉一下，把酸菜头洗两遍，给它洗干净。这些酸菜丝儿，把酸菜切一切，倒点油。哎，你们知道这锅这老咔咔响咋回事吗？老响，把这个下去煸一下。要吃过这个馅儿的，吃过油滋的馅的人就知道这个馅儿好吃。关火，趁余温把酸菜放里。好，这时候可以放调料了：鸡精、十三香、酱油、咸盐少放一点就行，因为酸菜它本身酸，就有点像咸似的。再放点蚝油、葱花，一搅拌就好了。酸菜油滋的馅儿就调好了，开始包。今天这擀皮儿的上幼儿园了，我就自己整吧。给它揉光滑一点，中间掏个窟窿。这都跟我妈学的，我妈咋整我就咋整。我想包大点儿，一个是一个贵，包太小了没嚼着啥味儿呢，就没了。这手法不行了，擀个不太圆溜的饺子皮儿。包饺子就特别简单了，你只要捏上不漏它就行。只要捏上不漏，它就是好饺子。这啥意思啊？妈，翻滚吧，饺子，饿死我了都要。今天就简简单单吃个饺子。大家好，我是夕阳妈妈。我感觉我好像好久没吃饺子了。今天包了一个，今天比较勤快，还切了点蒜。今天包的比较大。这是我最喜欢的饺子馅儿之一。太吵了哈！一出门就得过道。它里面这油滋的比较有咬头。哎，老干妈，酸菜馅你们愿意吃吗？好吃。
我得拿头蒜，顺便拿点饺子。吃没感觉咋地呢。这里面有油脂了，越嚼越香。热，一到夏天一吃饭就热，一吃饭就热。好香啊！今天饺子皮儿好像稍微有点擀厚了，厚点也好吃。最后一个了。你们是不是看着我，就想咋还搁这儿呢？咋还没回家呢？说话不算数呢。我回。等我老弟来办完事儿，我就回去了。我下午决定走之后，他才来的，还是知道他来。本来打算约陌陌，因为新阳他们没有假期，我问老师，老师说不放假，一天假也没有。说你要走的话，现在快去吧，不然8月份的时候好像升大班，说学习就紧张了。然后我就想着这个月让他上到月末，然后我就回去请1个月假，8月份再回来嘛。新阳这个月上完就不上了。完了，等新阳回去了，他天天搁外面耍，到时候晒的你们看他之后别认不出来就行。给姑娘留了5个。他在幼儿园吃饭，幼儿园赶3顿饭呢，一天3顿。他回家之后他就不咋跟着我了，回家他就跟着我爸，但是在是我爸不忙的情况下，现在好像挺忙的，都在木耳呢，从早摘到晚的。一回家我不是说吗，成天炖小鸡儿，隔3差5炖小鸡儿，那小鸡儿都没咋长够大呢，就开始给我俩炖。有时候新阳上鸡窝一看着小鸡儿了，就是我想姥爷我想吃那个鸡大腿儿，那我爸直正就给杀了。家里姥姥姥爷爷爷奶奶都是可疼孩子了，有求必应的。他一回我妈家，他吃饭就可像样了，就是一放桌子赶紧可高兴乐颠的拿灯坐那等着。完了我一整回来他就不咋爱吃饭，可能也是我没给做好饭。反正你们看着吧，我领回去的时候他是一个样，等我领回来的时候又是一个样，变了个小孩。我原来都是，原来一整给他买个油条啊，或者给他包个饭包啊，他就拿着蹲我妈家那个土房嘛，土房墙边就搁那吃，就一蹲，完照的奶裤胎的黑了吧唧的，然后拿小饭包手里就那么啃。你们看着可能寻思，哎呀妈，这是非洲难民了，看着他那样式可能都想给他点吃的，但是他其实可快乐了。回家了我就不管他了，让他乐意咋玩咋玩，反正就是给他安全看好了就行，别的就是随意玩土啊玩沙子呀，随便玩。不说了，我就不说了啊。谢谢你们愿意看我的视频，再见。这都下午3点多了，社区群里突然通知有打1针就完事儿的那种疫苗到了，说有打的赶紧去排队去。我火速跑过来的，他们比我还快。我能不能打上啊？我还特意穿了一个好皱胳膊的衣服。妈呀，还有半个小时就点接我姑娘了，也不知道能不能打上了。
现在已经3点50了，4点我就点接孩子，我想着那就不打了，这队也不排了。然后前面那个大姨可好了，说你去吧，我给你排着，你再跟后面人说一下，然后你回来你再排这儿。然后后面大姐也挺好的，接上我姑娘了，这我姑娘还没吃完饭呢，拿个包子，好吃吗，姑娘？接着排队去，看看队可长了。好天。回娘家之前正好把疫苗也打了，挺好的。幸亏前面那个大爷和后面的大姐了。今天苗不够，不然我就打不上了。这么老多人，给人唠上了。在上幼儿园呢。啊。妈妈接去了。几岁了？4岁呀。4岁了，你这家唠上了，姑娘。这孩子我一给领这儿来，他就跟前面那大姨说：“奶奶好。”谁给梳的头发呀？老师给梳的。嗯，老师给梳的小辫儿。有时候我看他在旁边玩的出汗了，我就抱一会儿他。我姑娘一整就跟人唠嗑去了。看见这个大姨了吗？看样子挺凶的，你知道她干啥呢吗？好多东北人，你看着凶巴巴的，但是你别害怕。那抱孩子多累，你跟你的。哦，没事，孩子挺累的，你。没事没事。不用姨，你坐吧，没事儿。抱他多累，歇会儿。那他大了，他能下来走，我就抱一会儿。没事，你坐，大爷，你坐，没事儿。你挺累的。没事，你坐吧。他坐会儿吧。哎呀，他没事儿。行，谢谢大爷。口袋那么钱分的。嗯呐，别有夹上的。大姨搁这严格的盯着呢，防止有夹塞儿的。一发现有要夹塞儿的，大姨就过去了。自从大姨往这一站，真没有人敢夹塞儿了。这个大姨年龄大了，腿脚也不太好，说看着我抱着孩子在那儿，她心疼，非得把她手里那小板凳给我整的眼泪差点出来，感动的。热心肠的大姨，好人一生平安。终于轮到我了，打完了我也忘看几点了，反正好久。扎针的小姐姐不让我录像，我就不说了。